啊，其实啊，还有一种女人是坚持老公一定要无所隐瞒，嗯，好，什么事情你都要交代清楚。嗯，志伟这边有个案例。对啊，我觉得如果是这样，真的蛮痛苦的。虽然我也有经历过，就是一个，虽然你也经历过，对对对，但是我觉得女人她要的点哦，倒也不是说她要掌握你的行踪，而是我先讲这个例子啦哈，就是说一个朋友，那她老公平常做什么事情都会跟太太讲。然后钱也是完全交给老婆，那一个月也是配给，给他4000、5000，哦，有红白帖什么的来给我，这都有的。通常那个钱是老婆管，其实现在也没有人真的那么苛刻啦哈。那这个朋友的老公呢，也是很心甘情愿的上缴，而且呢，哎，老婆你不用给我5000啦，我上个月还有剩，这个月给我3000就好。所以他就觉得他的老公。很棒啊 ，nice。啊，我太太就会说，看看别人，想想自己。那我就说，那是别人嘛。那如果我太太要这样对我，这个婚姻就不会存在，那就是一个愿打一个愿挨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她当然也会希望老公做什么事情都要让我知道。嗯啊，那就有一次呢，就是她因为工作的关系嘛，就是假日没有跟老公一起，结果老公就跟自己的妈妈啊、兄弟啊，然后带着他的小孩去。爬山还是去哪里玩嘛？那太太可能要找他的时候呢，哎，奇怪，那手机都没有收到讯号，讯息也都没有回，就疯狂似的要找他，找不到。那终于呢，老公下山了，有讯号了啊，看了我卡来，哦，哎，看你刚刚足紧张诶，好，那不是紧张俩，还跟他试啊试啊试啊，边坐站那边，边讲啊咧。可是你还是要打啊，因为怕他找你有急事嘛。什么事？什么事？说什么事？你去哪里了？为什么电话？都没有接，收不到讯号，你去干嘛这样子？没有啦，我跟我那个爸妈去爬山啦。你跟你去爸妈去爬山，你为什么没有讲？这有什么好不能讲？就是你可以讲啊，你讲我不会不让你去。哦，那这个部分就是这个朋友的底线。你要干什么，一定要告诉我。有当时要干嘛哦？另一半气个不不调还比较好，就怕讲的冷冷的。哦，是就不在意了，是不是？你今天拢去对。啊，好可怕！所以他因为这样子哈，他因为这样子就是跟他先生冷战一个礼拜呢。他先生也好无奈啊，因为我也不是去做坏事嘛。那你为什么不要讲？你跟你爸妈去很 OK 啊，你为什么不要讲？啊，没有，我想说这个你就不在嘛。跟你讲这个，你又要问东问西的，我觉得很麻烦。是，有时候男人不讲，不是他要骗你，是觉得。哎呦，得给讲哎呀，你问东问西就麻烦了，免跟问啊嘛。是，对，所以我是觉得说，像这个哈，就真的不用到寸土不让了。我每次劝他说，那他也证实是跟他的爸爸妈妈出去嘛。那你就让一点，你不要这样子对他。高兴点啊，林某对你要你交代行踪，你受得了吗？受不了，不可能受得了。没有交代行踪，你去考总要考起来。无啦，因为哦，因为我们这部交代行踪的太太哈，就是多问的，来给问的嘛。因为老公出去外面哈，可以编一套很漂亮的理由让你听。对。可是他到底去了哪里，你根本就不知道。当然现在有智慧型手机可以在那一模狂定位，锅炸的模啊。这种交代行踪这个事，其实就是疑心病了。我自己觉得说，夫妻在一起不要这种，双方都不要啦。因为你看要看手机的行踪，其实就是不信任，就是不信任。啊，我讲真的，多啊，我常想到那一幕哈。我小时候，我妈妈也藏私房钱。我们古早问到我米昂啊，米翁，哎，要卡米吼，啊米昂，啊古早查某人吼，福林人吼，啊我一摆吼算米啊，我要卡米啊。哎呀，那摸着一包报纸吼，我就讲我阿母好捡到钱啦，又唔好讲啦，嘿，我要买吼性价比缝纫机啦，嘿啦。用恁爸，那是我的家嘛。你讲恁爸赚无够啊？盛家牌的缝纫机用卡纳的一种。啊，那时候其实我就觉得，哦，妈妈存钱是要为了买东西给家里。你就相信妈妈了？因为我妈妈哦。你怎么了？喂。我以前会偷我妈妈的钱呢。哦。我以前会偷我妈妈的钱，她那个竹蛙包包哦，
啊，我来偷摕五角个，偷摕一块个哩哦。嗯嗯嗯。去买红啊票，去买弹珠啊。嗯。啊，其实我妈妈每一分钱都很清楚。嗯。很清楚。你包包做大包细包？无啦，古早拢一包啊件，差不多七八百块安尼啦。妈妈来叫你卖讲，你就讲 OK， 但是二一天做。无爱伊爱伊偷偷去带鞋啊。带一个六十块的，带七百块的那种货啊，因为家里穷啊，穷到我们家的猪吼，我看他问到几滴啊，我们家的猪永远长不大就被卖掉了，啊，因为卖掉之后才有钱再买新的小猪啊，你赶紧滴再造，你造新的滴来当起啊，啊，我滴用起那个造厨房隔壁嘛，所以我家穷到猪永远长不大，啊，我那时候就觉得说我爸爸也要藏私房钱了，因为我点了我们爸他在我去山上。那个鼻孬哦，去掠鱼啊，无落去巡山时哦，我老爸徛迄个野人一二五无，啊边上一个迄个塑胶箱啊，啊塑胶箱一个去修理迄工具的哦，我老爸弄遐一百块的钢筋来撑起来。你都知道，可是我不会去问，那我就说是妈妈藏钱藏在米瓮里面，老爸个。钱藏在家，那个兄弟我都把火星塞那个梯下来面。啊，我就想，爸爸为什么要藏私房钱？妈妈为什么要藏私房钱？嗯，啊，后来长大的时候才知道说，哦，以前人藏私房钱是为了家里。嗯，啊，你现在藏私房钱是为了你自己，还是为了你要做其他事情？哎呦，藏私房钱为了自己也没有关系啦，我讲。是啦，是啦，是啦，对不对？然后弄陶藏啊，看上我大哥哈，大我20岁啊，他很喜欢读书，他的年纪念到女人藏私房钱，难道？因为有时候他也要买化妆品 啊，买个漂亮的、他喜欢的东西嘛。我从这么小就看到我大哥藏私房钱哦，一样我女朋友，阿龙一爱读书嘛，啊书里面都藏了十块啦，我十块啊，夹在书那个他的课本里面了。嗯，我有空没空都翻在头一张起来这样。哎呦，阿英没发现啦吼。他不会发现，他大我20岁，发现他也书中自有黄金屋，知道吗？果然。所以以前。早期的人藏钱，他可能是为了家庭的付出了。嗯，啊，现在人的藏钱，你另一半如果想他说他要去做什么坏事哦，嗯，我觉得这是不好的行为的。那请教崔芬，夫妻之间一定要所有事情都无所隐瞒吗？要交代清楚吗？我其实会觉得有一点难，但是报备交代最主要是让对方放心，安心，不会突发状况临时找不到人。那这种真的会让别人很焦虑。我真的有遇过有人，譬如说家里有人突然发生什么重大事件，然后怎么打电话都找不到对方，那这种就会让你整个对他的信任就会崩盘。那这种我就觉得他需要交代行踪。那如果说他的行踪其实都已经告诉你了，你已经掌握了大方向，而且每次找他都找得到。那这时候你如果还要让他不断地把所有的细节都交代，而且就是现在大方向是指往上班的方向走吗？没有没有，其实现在很多夫妻啊，他们会共享那个行事历。所以其实我每天做什么，你有一份，我也有一份。所以其实还蛮多夫妻，我觉得共享行事历，共享行事。我遇到我很多那个当事人，他们都共享行事历。所以其实我在做什么，你在行事历上其实会看得一清二楚。那这样子是不是也够了？如果说这样子的话，你还觉得你每一个行程，如果只要我发现，哎，你每个还是要跟我报备，那我就会觉得这种有一点嫉妒妄想了，有些太担心了，一直会觉得你是不是去做什么去做什么，是，那这样就会超过。有些太太很可怕、啊，比方说有行事历嘛，对不对？对。要么你中岛，你吃啥，你也翕给我看。啊？真的啊，你吃的什么？我先问明杰，然后你跟谁吃？然后呢，有女同事啊，有些太太真的，我一些朋友的。太太就是这么没有安全感。你去干嘛？做什么？哎，我去开会，来照个相。来跟谁开会？他都要一清二楚。哎，然后哎，来拍一下，拍一下。有这样子的那个、啊，有这样的要求，真的。文婉刚，我有被要求过。有文婉刚，你被要求过？有啊，就是比方说，哎，跟一个异性，然后我们一起在跟厂商开会，他就说，哎，文婉来一下，我们来拍一下照。给我老婆看一下，是我们真的在拍，我们真的在开会。哦，对啊，不拍还好，拍了反而会遐想哎。啊，真的吗？对啊，你跟刘婉在一起干什么？这样子。像我你老婆吗？文婉刚刚说那样的状况，真的其实遇到还蛮多的，蛮多的。就是说，在中午同事一起去吃饭，那如果你每次都要跟不同的同事吃饭，如果你每次都跟固定的同事吃饭的时候，他就会觉得你为什么每次都跟固定这几个这一个，你们是不是有比较谈得来啊？
谈得来就是一个很不安全感的来源。嗯，那你跟他谈着谈着，你们会不会就谈出感情来了？或者是下班时间刚好都那个时间啊？所以有时候太太伴侣啦，不一定，我觉得不一定是太太，男生女生都也会。如果说他很容易疑神疑鬼的时候，或是说他心里很不安全感的时候，很容易因为你每次都跟同一个人去中间去吃饭，或是常常跟他互动，或是常跟他聊天，或是常讨论公事，其实对这样的对象，还蛮多人会觉得很不安全的。那我们就跟太太说，对对对，这样我知道了，我每天都换不一样的对象。什么？这主要就是语言，其实有点难。我们先休息一下。